者心常无价珍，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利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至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极尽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禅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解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惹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忽金环明利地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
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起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物崖岸。不离单处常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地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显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具。法东流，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万本空，有无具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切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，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刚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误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
从来乘镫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为越往施功，根尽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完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菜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放纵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放纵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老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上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广见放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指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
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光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腾宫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亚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尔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亡养邪魔化为尘。修持邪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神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沈一华，弟子赵长姓明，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愿上将以上诵诵经经功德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天向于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向于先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女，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恳请辞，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南海古佛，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济公活佛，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慈做悲做主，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祈求战战争争止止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圣昭格慈昭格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当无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
各位晚安，今天导读到这里。谢谢一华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，一华很棒。晚安。晚安。晚安。简经理晚安。你是前贤晚安。晚安。前贤晚安，感恩。谢谢师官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，简经理晚安，坛主晚安。感恩啊！你要是前贤晚安啊，感恩。黄坛主晚安，林爸爸晚安啊，黄坛主、黄领任晚安啊，领任晚安，副领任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黄坛主晚安啊。明天见。明天见啊，林爸爸晚安啊。拜拜。晚安啊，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啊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